我是万万没想到蒜苔这样做居然这么下饭，而且做法还很简单，看一遍你也能学会。首先将蒜苔切断，白玉菇去除根部，锅中水开，加盐和食用油，放入蒜苔、白玉菇、木耳，这样可以使蒜苔保持翠绿不变色，烫个2分钟捞出备用。锅中五花肉炒出油脂，加姜、蒜、小米辣，少许老抽，继续炒出香味。我每天分享一道简单的家常菜，您就给我留个关注吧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的。放入烫好的蔬菜，调味加盐、鸡精、白糖、生抽、蚝油，最后大火翻炒个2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蒜苔白玉菇炒肉真的是太香太下饭了，你要是学会了就赶紧动手做起来吧。